我就一枪毙了你。那你就一枪毙了我！不，爸，你怎么能打人呢？很像，爸，哥。 哥，老头子，老头子，你说你当着老人的面过分了你！孩子知道自己有错，所以他才回家吗？他肯定心里也不好受啊！你这一巴掌下去，可算伤了孩子的心了。 啊，我从来都不是他的骄傲，现在又变成他的耻辱。你是不是对我也挺失望的？在家要听话啊！我害怕，爸爸很着急。 妈妈去就回来，好不好？不好。宝贝，你是最勇敢的小战士。你不是说最爱吃妈妈做的肉丝面了吗？是啊。那你去把它吃完，吃完面条了，妈妈就回来了。说话算数。说话算数。记得快点回来哟。嗯。再见。等妈妈啊。 妈妈呢？妈妈怎么没回来？妈妈一会儿就回来了啊。她跟我说过的，我吃完这个热腾腾的肉丝面，她就回来了。她怎么还没回来？爸爸，你带我去找妈妈吧。你带我去找妈妈吧。我要妈妈回来。 爸爸，我要妈妈，我要妈妈回来。爸爸，我要妈妈回来。爸爸，我要妈妈。妈，想你了。想吃你做的肉丝面了。梁子，你要打印的那资料，谢谢。我打了1个半小时，打印机都快打冒烟了。辛苦啦，
你听说了吧？郭子江转业的事儿。啊，哎，你说他这个人，怎么说呢？令人惋惜。对，令人惋惜。梁才，你也舍不得他走啊？什么舍不得？我只是觉得，作为一个可以给我们导条工作带来问题，甚至是难题的人，就这么走了，对我们的研究工作来说非常的可惜。那倒也是。你说这个郭子健，可他也真是不按规矩来呀。你说这么厚一点的评分标准，都拴不住他这毕业吗？是啊，郭子健就是一匹不懂规则的野马，所以规则也不喜欢他们。哎，梁三，你干嘛去啊？我出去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不是说了不送，又想送了，行吗？连云虎那帮兔崽子，平时跟你跟得那么紧，今天可倒好，连个影都没有。不送不是更好？送一个打了败仗，又搞得灰头土脸的营长，大家都难看。有什么难看的？我们送自己的营长，一点都不难看。非要搞这么煽情吗？营长，我们不想让你走。野虎，到。你不在医院陪着吴东胜，你捣什么乱？您放心吧，班长那边我都安排好了。但是您不能走，您要是走了，咱们一营怎么办？我们这帮战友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一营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的一营，不是我郭子健的一营。李宗伟，你身为连长，你起什么哄？如果一个连长的顶头上司都当了逃兵，那我这个连长当的还有什么劲？我这不叫当逃兵，我是转换战场。一营才是你的战场。李宗伟，你长本事了，敢这么跟我说话？你如果回去当你的营长，我会一直好好跟你说话。李宗伟，到。董正国，到。孙兴旺，我就问你们一句，我现在还是你们的营长吗？是。命令按好使吗？好使。既然认我这个营长，听我命令，队伍散开。散开！吴东胜有任何情况，随时告诉我。
营长，营长，营长，这有人吗？老板，来碗面。哎，好嘞。别动！我是警察！救命啊！他们是假警察！他们是假警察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警察办案，大家不要恐慌。怎么回事？我们是刑警支队的。我们是海通市公安局的，跟你们韩队之前联系过，这次是来执行跨域追逃任务。原来是自己，欢迎欢迎。那我们先回刑警队吧。大强，好人，带走。是。警察同志，你的证件来给我开。好。放下！把他们都给我放了，不然我就杀了他！我退后！快一点！给我退后！我让你退后！好的，感谢你们的配合，谢谢。了解清楚了。清楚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哎，你是怎么知道我当过特种兵的？看你对付第一个人的身法，就知道了。听说你要转业，要不要去海通？我们刑警队非常欢迎你这样的人才加入。去给你打下手吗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这个队长让给你。听着好像还不错。你好好考虑一下，如果你没有女朋友的话，我也可以帮忙，让你在海通成家立业。怎么，为报答救命之恩，要以身相许吗？也不是不可以。还是算了吧。一个抓诈骗犯，还能被骗得给蒙的女队长，我可 hold 不住。你说的对，我的问题。再见。你就说你们这一老一小的，啊，这老的吧像个小孩儿，这小的吧他总也长不大。你们俩一见面就玩着对眼的把戏，一玩了10几年了。你别打岔，外婆，我快赢了啊！想得美！你看，他快输了，他要眨眼了。哎，吃饭。哎，郭营长，不带耍赖的啊！哎，对了，你回来休假的事儿跟你爸爸说了没有啊？跟他有什么可说的呀？不是我说你也想见，啊？你说你跟你爸较劲，这都较了多少年了？我就不明白了，这父子间有什么隔夜仇啊？外婆，咱说点别的行不？行，说点别的。外公，我这次回来有件事想请您帮忙。我就说不对嘛，闯什么祸了？不是，我有个战友，演习中呢出了意外，截肢了。
我打听了，我们省立医院不是可以安装那个智能的义肢吗？装上之后跟正常人一样，啥也不耽误。您能不能帮忙给问问？这事儿还用问你外公啊？你齐阿姨不就在省立医院的那康复科上班吗？这事儿你找她准成。我可不想求他们家人啊。什么他们家我们家的？你齐阿姨啊，嫁给你爸爸了，就是自己家里人了。小健呐，你齐阿姨对你可挺好的，你要张不开这口，我替你说。哎，别，我自己打啊！来吃饭吧，来。对于这种两山对出的地形，虽然有利于防守，但明显不易出击。一则视线受限，二则迂回线太长，三则容易被围攻。当时蓝军指挥部的假目标就是设置在这样的环境里，但是后来被你们营的郭子健营长识破。今天上午的复盘讲解就先进行到这儿，下午我们会再根据你们营的一得一失两个战例进行针对性的讨论。散会。等会儿。桑教导员，这是我们营长郭子健对这次演习的反思报告，我希望您有空可以看一看。这个不是应该要交到旅参谋部的吗？怎么会交给我了？是，我们营长是不想交，差点给撕了，是我硬抢过来的。您是这次演习的导条，又是专家，我是希望这份报告放在您那里可以变得更有价值。当然，我确实是也有一些自己的小心思。我觉得如果这份报告在您那里可以引起一点好评的话，可能对郭子健将来的命运会有积极的影响。这个报告，它的影响真的那么大吗？具体能有什么样的影响，我还不知道。作为一个基层干部，我手头也就这点资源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那拜托了。哎，小山，哥，你到底能不能回来参加我的毕业典礼啊？你在哪儿啊？我就知道你不会错过我的毕业典礼了。我的哥哥最好了，我的哥哥是世界上最好的哥哥。行了，少来这套。毕业之后准备干嘛？创业。想好了？创业可没那么简单。我想好了。我就依托咱爸的君梦集团，做一个军品交易平台，但咱爸呢也给我提了个交换条件，他希望我把研发部门的事也担下来。可研究无人机什么新装备，也不是我的强项啊。哥，要不然你转业吧，你跟我一起干。再说吧。别再说呀，你当初不是也不想上军校当兵吗？不乐意，我也被你爸给逼得走了这条路。你现在心里还会怨爸当年改你高考志愿的事吗？现在纠正错误的机会来了，抓住这个时机，郭总，咱们兄妹联手，一起干好这个交易平台。这件事以后再说，我找你有别的事。什么事啊？我跟齐阿姨说一下，我明天想跟她咨询点事儿。行啊，没问题啊。但我警告你啊，千万别让陈海霄知道。当然，咱俩是一伙的，谁让他知道？
喂，老师，不好意思这么晚打扰您，但是我手上有一份东西，您一定要看一下。坐下。小山告诉你的吧？回来了，为什么不回家住？你外公外婆那么大年纪了，不要总去打扰他们。对我来说，那儿才是我的家。这次回来能待多久？谁知道呢？可能就不走了。你能不能跟我好好说话？你是个军人，啊，这什么样子？您要是专门来数落我的，我就不陪你了。站住！找你齐阿姨什么事儿？是不舒服还是受伤了？跟你没关系。你说有可能不走了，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你想的那个意思。你想当逃兵？我本来就不想当这个兵，谁爱当谁当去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，我就不想当这个兵，谁爱当谁当去。你给我回来！回来！子健，你们稍等一下。哎呀，你们爷俩又怎么了？吴东胜受伤致残，你作为营长，难辞其咎。从明天起，你暂停工作，开始休假，等待处理结果。事情真的没有到最坏的那一步，你不可以在这个时候自己说放弃。你想当逃兵？你听听他说的是什么话啊？那是部队，想走就走吗？国家培养一个军人，那得多少钱啊？你先别生气，这事情不是还没搞清楚呢吗？有什么不清楚的？他就是被调到了野战部队，他怕吃苦嫌累。我哥才不是你说的那样呢。当初你私下改他的志愿，让他上了军校。他这些年在部队一直干得好好的，上军校就一直是尖子生，现在都当上营长了。当营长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老子当营长的时候比他还年轻呢。要我说，转业回来也不错，还能上公司帮帮你的忙。上哪个公司啊？我的公司不要他，我的公司叫什么？叫军梦。我们军梦是有国防合作资质的大企业，我们会要这种逃兵吗？我告诉你，他要敢当逃兵，我就打断他的腿。打脱他！你先别那么武断，我总觉得这件事另有原因的。子健这孩子从小做事就有一股子韧劲儿，这些年在部队干得也不错啊。对，突然要转业了，会不会是遇到什么事儿了？你不用替他解释，我今天把话放到这儿。他要是当逃兵，我就跟他断绝父子关系，我就当没有这个儿子。我看完了，先说说你的想法吧。我认为不应该让郭子健同志离开部队，这对部队来说是一种损失。哦，对他的评价这么高啊？高吗？应该算是客观吧。据我所知，他给你挖了不少坑，怎么不记仇啊？从个人的角度来看，他的一些做法确实让我非常气愤，但是从部队的角度，他的想法和思路很超前。老师，我认为他所追求的东西跟您一直跟我谈到的理念不谋而合。你真这么觉得？是，我真这么觉得。不是来替他求情的？啊，这算是求情吗？
我还以为我只是在跟我的导师交流我的想法而已呢。明白了，郭子健现在就是一锅半生不熟的八宝粥，还需要慢火好好的煨煨它。外公外婆，嘿，小山来了，来，快快坐，快坐。可想你呢。我也想你了，外婆。我哥呢？一回来一头扎到屋里就没出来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了。还能因为啥呀？又跟我爸干架了呗。又干架了？这回是为了什么呀？小山，进来。警告你啊，今天的事儿别跟外公外婆瞎说。什么事儿啊？转业的事儿？嘘。我这次保证不多嘴了。哼，你在我这儿已经没有信用了。我不是为了你俩能和好吗？那你就别白费力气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跟你爸永远不可能和好。哥，行了，别为他求情了，说了也没用。果然是我爸的儿子，说的话都一样，臭脾气一样。哎，小徐啊，是我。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你们家表弟跟我们家子健在一个部队。我想麻烦你跟他打听一下，子健最近的情况怎么样啊？啊，没什么，就是他爸爸想他了，这不好久没见吗？挺担心他的。好的，那就麻烦你了啊。哎，好，再见。给谁打电话？啊，我们徐护士长有个病人的情况，我跟他交代一下。哦。你不都要转业了吗？还看这个干嘛呀？习惯了。我看书上说，养成一个习惯需要21天。你要是不喜欢当兵的话，回来不用1个月，你就可以完全适应一个新的状态了。离开部队可不是戒掉一个习惯那么简单，说了你也不懂。哥，我觉得你挺喜欢部队的。其实我一个人创业也可以，你没有必要为了我。那你还真想多了。那你为什么要转业啊？上次打电话你不还说你要出差？出差不顺利，输了。你懂什么呀？我怎么不懂了？咱们家做军品生意的，出差什么意思我能不知道？不过输了就输了嘛，人生总不能一直都赢啊，对不对？可有些人输进去的是一辈子。谁啊？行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哦，对了，你还没说找我妈啥事儿呢。小山，将功补过的机会只有一次，你先说能不能完成任务？保证完成任务。你哥让我帮他战友问一枝的事儿。对呀。妈，你把他战友的情况发给我，明天我就去帮他问。好。哦，这事儿可千万不能让我爸知道，我爸那臭脾气你也知道的。就你爸，嘴上嚷嚷的厉害，其实心里边对你哥惦记着呢。爸爸，我以后也能当一名军人吗？当然了，来。开心吧？一会儿呢，我们就看镜头啊。我们子健呀，真帅，以后啊，肯定是比爸爸更厉害的军人。来看这里啊，来3、2、1。
儿子，咱们谈谈。我跟你没什么可谈的。你这体力照我年轻的时候差多了。我跟你说，在部队时候没好好练呀，净混来着，啊！你给我站住，站住！哎，哎呀，哎呀，哎，哎，怎么了？你这骗人有意思吗？兵不厌诈，这叫战术。哎，我看铁门不行的是你吧？当老总天天大鱼大肉的，早把部队训练忘了吧？你少跟我说这些没用的，你跟我说明白，你就那么想离开部队吗？这么多年的军旅生涯，你一点不留恋吗？啊？当兵有什么不好啊？咱们家你外公，我还有你，一家3代军人，当年要不是为了响应军队的号召，给有文化的年轻人腾地方，你就是打死我，我也不会离开部队的。你倒好，现在部队条件多好啊！啊，你却要离开部队，你坏了咱们家的传统，你破坏了军人的军魂。你妈妈要是活着，不会同意你这样做的。你别给我提我妈，你有什么资格？你关心过她吗？关心过我吗？提传统军魂，你不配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！外公，回家吧，外婆等着吃早饭呢。虎子，你不用总过来，这边有护士呢。没事，班长，找我不忙就过来多陪陪你呗。哎，听说最近在复盘演习的经验教训，都说啥了？给俺也讲讲。都挺好的。虎子，你今天不在状态啊？没有，班长。别以为俺现在少了一条腿就没法踢你了。第一虎，到。是不是营长出什么事儿了？班长，营长他已经走了。郭子健他搞这么大个事儿，一个休假就完了？那休完假以后呢？这算哪门子结论呢？关于他的处理意见，目前党委有分歧。这还有什么好分歧的？这大闹党委会的事儿他都干得出来，他以为他谁呀？孙悟空吗？现在这个事儿在集团军和战区陆军机关上上下下都传开了。要么你来替党委做决定？不是。您提拔的事儿，眼看就在节骨眼儿，这是两码事儿。报告，进来。什么事儿？首长，楼下有一个叫吴东胜的老兵找您。吴东胜？吴东胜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宋副旅长，你的伤还没好呢。来，你坐下。哎呀，慢点，慢点。来，你不要命啊！宋旅长，俺的伤没事儿，俺什么功劳都不要，你让俺们营长回来吧。哎呀，吴班长，郭子健的问题不是因为要跟你请功啊。宋副旅长，
俺今天这次来呢，就是想告诉你，俺的伤跟营长没关系。那当初是俺自己主动要求去黄石岭侦查的。吴班长，我们都知道你舍不得你们营长，但是也不能为了替他开脱就说瞎话呀。俺没说瞎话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慢慢说啊。俺说的都是真的，不信你去问问林一火，问问侦察班的同志们。在营长下达命令之前，俺已经做好准备，去向他请战了。所以，要处分，就处分俺吧。可他是1营的指挥员，不但违反了纪律，在演习中造成了重大失误，还造成了这么严重的责任事故，这些都是他必须要承担的责任啊！郭营长不是想故意的违抗命令，他只是想认真的打赢这场仗。俺知道，俺只是个班长，没权利在你们面前为他求情。但是说句心里话，郭营长来1营之前，1营是个什么样子？现在好不容易，大家伙有了士气了，想好好训练，想好好打仗了。咱们不能就这么轻易的让他散了。小吴啊，你的心情我理解啊。关于他的问题，党委正在开会研究。我向你保证，我会把你的意见传达给领导班子的每一个成员，好吧？但是呢，咱们部队有部队的纪律，有它的规定，具体怎么处理，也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的。至于你个人的问题，你放心吧。小吴，我们不会不管的。记住了，当务之急，把伤给我养好。听到没有？宋部队长，您说的俺都明白。俺的事儿是真的不用麻烦部队。宋部队长，俺今天来没别的意思，就是作为一名老兵，想恳求吕首长的，为咱们1营，为咱们部队留下一位好营长。非得跟他较什么劲呢？好多了，好多了。戚主任，您说的那位病患的情况我们研究过了。哎，陈总也在呢，那正好。君梦集团不是自主研发了一款智能义肢吗？我觉得正好适合他的情况。让我看看。吴东胜，这是子健的战友，子健这次回来就是为了他，他故意跟你说什么转业，就是为了跟你赌气。你有什么话不能跟他好好说呢？就跟炮仗一样，一点就着。不是我一点就着，他跟你们都能好好说话，就跟我不行，啊，鼻子不是鼻子，脸不是脸的。他不是需要义肢吗？
让他来找我谈。又来这套。他就是想让我跟他妥协，我知道。子健，那可是你亲爸，为了你的战友，什么妥协不妥协的？行，那我就去跟他聊聊。你这战友的腿是怎么受伤的？演习事故？跟你没关系。这就是你求人的态度？那你想怎么样？我可以把你这战友加入实验的名单里，但是你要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可以，什么条件都行，拿我的腿换都可以。我要你腿干什么？做火腿啊？啊？明天我要请老战友聚餐，你负责替我安排一下。就这？就这。明天上午9点准时到我这儿来报道。好。等一下。中午了，一起吃个饭吧。不吃了。这干什么呀？你忘了小辉的生日礼物啊？儿子的生日都忘了。上回你可说过生日带他去动物园看老虎的。我有说过吗？赶紧的，趁着最近忙完了，这周我和教导员值班，你多陪陪老婆孩子，别待会儿嫂子都忘你长什么样了。梁红梁参谋的讲评总结你也听了吧？啊，你觉得他的分析有没有道理？虽然说郭子健对于蓝军指挥所的打击被判定为无效，但是他能在那样的情况下，准确地判断出蓝军指挥所的正确位置，挺有本事的。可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才导致他过于自信，选择进攻老虎口，放弃回援。对，这也是最终导致我们失败的原因。没错。玉皇顶一战，显然是龙远山给我们设的一个圈套。那我们来想一想，如果郭子健放弃老虎口，选择回援，结果能改变多少？不好说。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选择？如果是我也会选择去老虎口。你不会，我也不会，因为我们都不是郭子健。是啊，郭子健就像一只猛虎，一般的条条框框束缚不了他。郭子健啊，子健，少了你这只猛虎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梁参谋，张营长，梁参谋，张营长，欢迎，热烈欢迎，欢迎梁参谋到我们旅来交流演习的经验得失，感谢。客气。那个梁参谋，我这人说话比较直啊，您多担待。我的意思呢，您不能偏心，是吧？不能光跟一营交流经验得失，我们二营也有很多的疑惑需要您的解答呀。张营长，您误会了，我没有偏心。这次演习我是一营的导调员，所以对一营的情况了解的比较详细。首长们就让我把重点放在一营这边。是我明白。但是话说回来，这个一营的经验教训，对我们二营来说，也有很强的这个借鉴意义，您说是不是？所以我觉得呢，您看这样，能不能给我们二营开个小灶，单独跟我们讲讲？好啊，没问题啊。行，
二营在这边。现在啊？现在。行，走。请。老桑，玩够了没？是不是该回来了？再不回来，哎呦，我就被你给累成血了！我告诉你，那你还得适应适应。这新营长到位之前，还得靠你顶着。想撂挑子了呗？郭子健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的这些兵可都在这儿死等着你呢。你要是不回来，你觉得对得起他们吗？大家最近怎么样？训练没放松吧？这个你放心，一个个都跟魔怔似的，往死里练，不让练都不行。他们说，只有让一营真真正正挺起来了，自然也就把你给留下来了。喂，咋了？感动了？哭泣了？掉眼泪了？去你的吧！大家都好，我就放心了。行了，明天早点睡吧啊，别老熬夜，小心谢顶。喂，喂，郭子健，我还告诉你了，我要是有一天真谢顶了，绝对是被你给愁的，你得对我负责。全体集合！老战友们好！营长好！敬礼！战友们，30多年了，今天我们198师602团1营在这里重新集结，我非常高兴。作为营长，我欢迎你们。办这个纪念馆啊，是历经了千辛万苦，搜集了以前我们在前线的一些物证。来，哎，营长，那喝水的不就是老刘吗？啊，是不是？当初急行军3天就1壶水，嗓子渴的都要冒烟了。老刘啊，你当年可是咱们营的飞毛腿呀！你看你现在胖成这样，还跑得动吗？胖那是因为你嫂子手艺好，至于跑动跑不动，要不咱俩比比？我不跟你比脚力，要比啊，我们比枪法。哎，这是老王啊，王兆坤是不是啊？是。410高地那一仗，他的胳膊被榴弹炮炸伤了。当时有人给他拍照片，他非要把胳膊露出来，说这就是他的勋章。臭显摆，在战场上走一遭，谁还不留点记号啊？是。老王呢？老王咋没来啊？去年生了一场病，人走了。啊？岁数不大呀，太可惜了。我们也不要难过，咱们都是经历过生死的人，和在战场上牺牲的战友们比，我们还活着，我们赚了。可不是嘛！要是老王看到我们这样啊，可要笑话死咱们了。没错，咱们营无论剩下几个人，那照样还是名扬全军的闪电营。对，哎，咱们接着看。好，看，看，这是5号高地炮。哎，这是咱们当时在高地上。
进来。首长，您找我？人年纪大了，是不是就愿意回忆过去啊？我不同意。首先，首长您也不老啊，还有，我认为回忆是对传承的认可，遗忘才是背叛吧。当年有多少战友埋骨他乡，这一直是我心里的执念，知道吗？我们现在的部队没有经历过战争，我真怕他们不知道战争真正的残酷。和平来之不易啊，但是想守住和平，必须要有能打硬仗的部队，还有强大的军事实力作为底气，否则的话，保家卫国就是一句空话。首长说的是，所以您才那么看重郭子健。这只是其一，另外他身上有一些特质，总让我想起了我的老营长。当年我还是一个新兵，刚一入伍就上了前线，那可真是一场生死之战呐！报告营长，讲，3连报告，410高地的缺口已经堵死。漂亮，猪肉炖粉条没白吃啊，跑得够快。我是陈汉霄，1连，连奏。 3连已经顺利完成布局，3分钟后，1连从正面发起冲锋。是，机枪连、炮兵连，重点加强1连防线火力，饱和打击。打！本来我们是要包敌人饺子的，3连接敌之后，突然发现侧后方有敌人的援军赶来，想要帮助被围困的敌军突围。那个时候，老营长亲自带着预备队就上去了，我当时就在他的旁边。干什么？你死了！营长，我们身上打夹上了，敌人增援速度太快了，关键是还有重装备。战机已失，马上撤出战斗。再这么打下去啊，你这就成人家饺子了。你想啊，这饭吃的真是不舒服。赔钱的买卖不能做啊！听命令，撤！撤！撤退！撤退！撤退！当时这场仗，我们是和敌人突然遭遇，我及时向上级进行了报告，但是没有太多的时间反应，上面也没有办法支援我们。如果我不行动，就会贻误战机。我当年也年轻啊，年轻气盛，想一战成名，想立功，这是我的私心呐。这一仗打得太仓促，跑了风，漏了气，丢了不少战友的性命，我对不起他们。哎，营长，这你就别自责了。这一仗，我可是直接的见证人，毙敌上百啊，算是一个大胜仗了。是，而且上级通报也早已经有了定论。要说什么遗憾，这么多年了，我觉得最大的遗憾就是咱们步兵营火力配备太单一了，对，缺了其他兵种的配合。是，3连长说的是，当时打的那叫一个乱套啊！哎，敌人离我们这么近，都不敢呼叫炮兵啊，否则的话，这一炮过来，全给轰了。郭营长，你是我们解放军的现役营长，你对这一战有什么想法？
刚才听了大家说的，我认为410高地战斗最大的遗憾，就是当时的步兵手里头没家伙。发现敌情之后，只能靠2条腿走路。等赶到的时候，已经失去了最佳战机。所以等3连包抄过去，完成了布局，敌人的援军也就到了。如果换成现在的合成营，自带陆战兵种火力，配属装甲战车，那么这一次战斗就是铁打的包圆。对，没错。在那个时代是没毛病。那我们现在搞合成化加心智力量，不都是为了能够适应现代战争的挑战吗？是啊，但是老营长过不了那个坎儿。战斗一结束，他就开始研究营战术。我记得第2年吧，我考上军校走之前，他兴冲冲地跑来，拿着一大摞他研究的成果交给我，说：“北华，我觉得还是那句老话说的对，装备与火力的变革，才是决定战法战术的战场之本啊！”哈哈哈哈哈！那后来呢？你们还见过面吗？过了没多久，他就申请转业了。转业之前给我来过一封信，信上说，从理论到理念，从知识到技术，他啃起来太吃力了。他希望我能完成他的理想。从那之后，我们就失去联系了。这位老营长，明是非，知进退，难得呀。是啊，所以每到懈怠的时候，我总会想起我们老营长那双充满期待的眼睛，好像一直在我的背后看着我，跟我说：“北华呀，你可不能退呀。”我知道，什么时候我都不能退。来啦！哎呦，哎呀，喝了多少啊你？哎，他今天一见到他那帮老战友呀，就收都收不住了。那都是我生死过命的兄弟，我就是喝上他3天3夜都不会醉的。都多大岁数了，还喝3天3夜？方梅啊，我跟你说，你说的太对了。子健这小子就是嘴硬。行了行了，坐下啊，我给你倒杯蜂蜜水去。我告诉你，哎，他就是我的种啊，他的身体里流着军人的血。哎，你是不知道啊，今天他往沙盘的跟前一站，那2眼放光的样子，我就知道了。哎，他那心思，我这么一试就试出来了。哎，方梅啊，你电话。哦，你帮我接一下，问问是谁。啊。齐主任，我问过了，你们家子健听说是被处分了，好像是演习的时候犯了什么错误，之后又不服气去大闹了党委会，具体什么情况也不是很清楚。不可能！哎，你这是上哪儿啊？啊！我爸这是抽什么风啊？他不知道啊，快追快追！走走走走走！外婆，外公怎么不进去睡啊？你怎么才回来呀？他等了你一晚上不肯睡，他呀，非要听你跟他讲讲那个老战友聚会的事儿。刚睡着，快让他进去睡吧。老陈，你冷静点儿。爸，哎呀，快去！郭子健，你给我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被部队开除了？爸，
有话好好说。我没法好好说。我告诉你，我陈汉霄在部队这么多年，我行得正，走得直，从来没有干过违反纪律的事儿。你倒好，敢大闹党委会！你告诉我，你到底干了什么混账事儿？老陈，这事儿不是还没有盖棺定论的吗？也不一定是孩子的错啊。不是他的错，是谁的错？你不要在这儿劝。部队是不会冤枉一个好人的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我的兵，我就一枪毙了你。那你就一枪毙了我！爸，你怎么能打人呢？汉霄，爸，哥。哥，老头子，老头子，你说你当着老人的面过分了你！孩子知道自己有错，所以他才回家吗？他肯定心里也不好受啊！你这一巴掌下去，可算伤了孩子的心了。妈，我从来都不是他的骄傲，现在又变成他的耻辱。你是不是对我也挺失望的？在家要听话啊！我害怕。爸爸很着急，妈妈去就回来，好不好？不好。宝贝，你是最勇敢的小战士。你不是说最爱吃妈妈做的肉丝面了吗？是啊。那你去把它吃完，吃完面条了，妈妈就回来了。说话算数。说话算数。记得快点回来哟。嗯。再见。等妈妈啊。妈妈呢？妈妈怎么没回来？妈妈一会儿就回来了啊。她跟我说过的，我吃完这个热腾腾的肉丝面，她就回来了。她怎么还没回来？爸爸，你带我去找妈妈吧。你带我去找妈妈吧。我要妈妈回来。爸爸，我要妈妈，我要妈妈回来。爸爸，我要妈妈回来。爸爸，我要妈妈。妈，想你了。
想吃你做的肉丝面。郭子健对演习的反思，我看了。我觉得这篇文章啊，重点反思了在演习中存在的规则至上、分数至上，以及战法成就和导条手段单一的问题。因为有具体实践做依据，他的一些数据挺准确的，很有价值。尤其是他提出的一些意见和建议，很有闪光点。不过，我觉得他这篇文章是在讲评结束那天写的，情绪化很浓，有很强的个人色彩。说得很客观，我基本满意。那我及格了。处长，我在想，不如把这篇文章啊，以集团军参谋部的名义啊，转发到部队，让大家一起学习，一起分析，这样对以后的演习和训练也很有促进作用。原文转发？是啊，大家见仁见智，自己判断嘛。我同意原文转发，但不同意现在转发。为什么？你想想，对郭子健的处理意见现在还没有落定呢。如果现在转发他关于演习反思的文章，不是明摆着帮他洗白吗？我们能做这种事儿吗？是我欠考虑啊。不过说到郭子健的处理问题，我觉得康保平这个人挺有意思啊。你也看出来了？我告诉你啊，康保平让郭子健去休假，一是为了让郭子健冷静冷静，第二呢是为了保护郭子健，三是给党委一个缓冲，很有智慧啊。这老康啊，不愧是个老政工。郭子健个性鲜明，敢做敢当，但是还欠火候，弄不好啊，翻几个跟头之后，就变成小绵羊，彻底废了。还有一种可能，就是几进几出，变成一只扑火的飞蛾。所以啊，一个干部的成长，除了要锤炼他，也离不开组织上的保护和爱护。哎，没事儿，多跟康保平学着点儿。请首长放心。倒上。我喝了，想问什么就问吧。今天我不问。你自己说，说什么？说我的思想，我的行为，甚至我的存在，都不被理解，不被接受。就因为我想当一个随时能打、敢打必胜的军人，就成为部队的不安定因素。就像他们说的，如果我留在部队，很可能是个祸害。所以你去找部队去闹。我是闹了。但我不是为了我自己，我是为了那个在演习中失去右腿的战友请功，那是他应得的荣誉。军人的天职是执行命令，做一名军人，要随时准备牺牲。我只是觉得，吴东胜是最好的侦察兵，他是兵王。他截肢以后，他就得回老家，他的一生就全改变了。为什么就不能给他记个功劳呢？他的那条腿受伤跟你有直接关系吗？所以你去找上级去闹，你认为你对他有亏欠，你的愤怒和不满，就是要掩盖你对他的愧疚，对吗？
儿子，犯了错误不要紧，啊，要正确的面对错误。20多年了，咱们俩从来还没有坐下来好好聊过。我知道你恨我，我是恨你。当时那么大的雨，你为什么非要让我妈给你送材料？你的项目就那么重要吗？比我妈的命都重要？我真的希望你希望当时死的不是你妈妈，是我。我也这样想过，我希望我自己死，而不是你妈妈。我也愿意用我的一切换回你妈妈的生命。你妈妈临死的时候跟我说，让我好好的照顾你。然后你就把我丢到外公外婆家。高考私自修改我的志愿，你就是这么照顾的。你妈妈去世之后，我很难过，我这心里几年都过不来这个劲儿，我不知道怎么面对你，所以我一头扎到了工作里。这些年，我们的关系越来越远。后来我找了你齐阿姨，我想这回好了，有人照顾你了。没想到，你到了你外公家就再也不回来了。别说了。不，既然今天说了，我就要说明白。我知道我这个人是很专制的人。当年你高中毕业的时候，其实你是想考部队军校的，可是你就是跟我憋着劲儿，非要考地方大学。我都不知道怎么劝你。这些年，你甚至连我的电话都不愿意接，啊，也不叫我一声爸爸。我这个爸爸当的真的是太失败了。其实我知道，我妈的事不怪你，但我不知道该怪谁。如果当时我能够懂事一点儿，勇敢一点儿，我妈也不至于那么着急赶路，也不会出意外。这不是你的错，不是。人生没有如果，一个人要敢于面对现实。你现在遇到了人生的一个坎儿，我希望你能够面对。我相信部队会给你这个机会的。可能我真的不适合留在部队，至少不适合留在396旅。不，没有任何人比你更适合部队，更适合做一名军人。但是如何成为一名真正的军人，那就要看你自己了。我从小听着外公讲的战争故事长大，把穿着军装的你当成偶像。虽然中途因为矛盾，我不想当兵，可当我穿上军装那一刻起，我就知道这是我的使命。如果不在部队，不当兵，我真的不知道什么适合我。可是现在太难了，我觉得我跟大家格格不入。难道你要放弃吗？做一名军人，难道没有攻下一个阵地就选择后退，或者绕着路走吗？我以前对你很武断，但是今天我尊重你的意见。如果你选择逃避或者离开，你今后这半辈子，难道你不后悔吗？你不遗憾吗？
外婆，小健呢？你外公不见了。陆军第60师178团2营营长郭有根前来报道。喂，我是郭子健。一江山岛。郭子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去派出所办事儿，刚好听到你的名字，一看照片还真是你，我就自告奋勇把活给揽下来了，好报答你的救命之恩嘛。谢谢。别担心，你外公没事儿，部队把他照顾得很好，还安排了医生给他做了全面的身体检查。好，赶紧过去吧。谢谢政委对我外公的照顾。郭营长，你这是哪里话呀？郭老前辈是我们旅的英雄，这平时请都请不来。他要不是心里老念着老部队，也不可能时时刻刻想着回来呀。不过看他现在这个状况，应该是记忆出了点问题。不过我们军医看了，问题不大，病情也基本稳定了，回去好好照顾，找家医院再检查检查。一定。外公，我跟他回去。我外孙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现役陆军少校，营长。你是谁呀？老前辈，就是您的外孙郭子健郭营长啊。我不认识他。去观察。外公，你看。老营长，您帮我看看他是不是冒充军官？如果是，我马上把他抓起来。不知道。回去。外公。班长，还不行，让老人家在这里再观察2天吧。好，谢谢政委。一样能活得精彩，一样能打胜仗。好铁不打钉，好男要当兵。这些年还不后悔。经常不过正统未了，这条路你能把人走上去了。吴班长，都来了。营长，俺要走了。回家之前，俺想再请你点1丝名。远方和故乡，繁华与孤寂都一览无余。吴东升，吴东升。
筑起，却不忍舍弃，化作漫长的期许。一点一滴，一次又一句，愿人还能相知也相惜。吴东升，昨日已去，而明日再续，你说是否可以？一草一木一我有一你，愿时光能相忘也相依。多少陌生与多少熟悉，你说都会铭记。多少陌生与多少熟悉，你说都会铭记。子健呢？回来呀！外公，部队真的没有开除我，大家都等我回去呢。行，回家。哎。旅长，我们营长已经同意了。叛徒，逃兵！杨茂林，你以为部队是什么？意气爆棚的江湖？扯淡！部队是铁的纪律铸就的钢铁长城。怎么不说话了？你杨茂林不是挺能说会道的吗？你那个调离报告不是写的挺有情有义、冠冕堂皇吗？大队长，不，旅长，你还知道我是大队长？我当初要是知道你现在会当逃兵，就不应该在特战大队拼了命的推举你。茂林，人不糊涂枉少年。念你年轻，又是初犯，还是我龙远山一手带大的兵，我总不能把你小子一棍子打死在地上吧？旅长，我什么我呀？知道错了就行了。这回啊，我特批你不在旅里做检讨。那396旅是什么地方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你要去了，那不是往火坑里跳吗？啊，你看，一个能打仗、想打仗的郭子健，都被他们折腾回家了，你又算老几呀？你要是真去了，就你这个顾头不顾腚的做派，他们不得拿太极拳似的软刀子捅你？行了，这事儿到此为止啊。旅长，哎呀，感动的话我不爱听。你好好工作，弥补自己的过错。部队目前各项制度都在改进，士官的未来那也是很有前途的，就看你想怎么干。旅长，那些话都不用说了，我都有数啊！你不用念我的好，好好工作，把你的职责发挥到位，那就是对组织最大的回报。行了，回去吧，我好多工作要处理呢。可是旅长，我还有完没完了？回去好好想想，想不通就去跑圈，直到想通了为止。犟驴！杨参谋，
一半热的，一半凉，温的。谢谢。桑教导员，这次来396旅的演习讲评已经全部都完成了，下午我们就会返回基地。如果同志们还有任何的问题，您可以随时汇总给我。太感谢了，梁参谋。这是第一次有训练基地的导调员给我们做讲评。我不知道战区陆军前沿论坛你看了吗？官兵们的好评刷了一屏又一屏，都已经快爆了。其实来基层讲评是马司令员的创意，我只是做好我分内的事情而已。梁参谋，我要替我们营长好好谢谢你。我们营长他……其实我心里面觉得，我们营长这个事儿，并不是板上钉钉，有回转的余地。但是要看他自己心里面能不能转过这个弯来。我是好话歹话都已经说遍了，我自己都不知道应该怎么办好。